诸位同学大家好，我们继续来学习群书治要360第一册第四单元为政十纲纪256。天子听男教，后听女顺，天子礼阳道，后至阴德。天子听外治，后听内治，教顺成熟，外内和顺，国家礼治，此之谓圣德也。这条出自于卷七《礼记》啊。这里这个听啊，念听啊，不念听啊，这破音字啊。这个听啊，就是治理的意思，处理治理啊，叫听。那么比如啊，这个垂帘听政啊，这个是听啊。另外我们有一句成语 啊，大家常听到的，听天由命啊，所以这个听啊念听。天子听男教，这个天子啊就是古时候皇帝啦，那现代呢讲的主席啦，总统啦，啊，总理了，这一类啊，这个国家最高领导人了。天子啊，掌管男子的教化。后听女顺啊，那皇后，她是管理教化妇女柔顺的美德啊，所以后听女顺啊，就是教化这些妇女啊，柔顺之德啊。所以太上感应篇也讲啊，这个男要忠良啊，女要柔顺啊，这个男子啊要忠良，女子要柔顺啊。所以天子教化男子啊要忠良啊，皇后啊教化女子啊要柔顺。天子礼阳道，后至阴德。那么天子啊，这个最高领导人啊，也就是这个领导人啊，各阶层都有领导人，负责啊阳刚之事。那么皇后呢，负责阴柔之事。女子啊，这个柔顺就是阴德了啊。这男属阳啊，女属阴啊，这个是男女啊个人的啊一个天职。天子听外治，后听内治。天子啊，治理对外的一切政事啊，一些行政事务。皇后呢，处理后宫的内务啊，叫宫内的内务。这个就是我们一般传统讲啊，男主外，女主内的教育。这个是举出一个天子最高领导人的，那么各阶层啊。啊，都有领导人啊，你一个家庭啊，一个家长啊，这个家长啊，就是这个家的最高领导了啊，像父亲啊，那么他是对外啊，那么去工作啊，赚钱，那么回来啊，养家活口。那么母亲呢、啊，就负责啊，处理家务事。家内的事情，把这个家呢管理好啊，相夫教子啊，所以他是主内啊。我们一般讲啊，家庭主妇啊，这个男主外，女主内啊，这个是传统。所以男主外啊，女主内的教育啊，都是教育，男教外面的。啊，那么你教里面的家庭里面的，所以形成了男女各司其职的风俗啊，内外啊都能做到和谐恭顺啊，国事与家事啊也都能治理得井井有条啊，这个就是伟大的德行。那我们现在看到现在的时代呢，女子也都出来上班工作了，家里没有人照顾了。儿女没有人教导了，
啊，所以现在儿女啊，这个都谁在教呢？电脑在教啊，有的人请外劳，外劳在教啊，所以跟父母亲都不亲了，所以就教成了、这个不孝父母啊，长大了就叛逆啊，那造成了、家庭很不幸福，社会啊很乱，那当然啊，整个国家也不安定，世界也不会和平了啊，这个根本呢、还是在这个家庭教育啊，所以照这个天职啊，就是男主外女主内啊，这个家庭才会幸福，社会才会安定，国家呢也才能富强啊，世界才能和平啊，这个非常重要啊。虽然到现在这个时代啊，还是真理啊还是这样的，所以现在这个整个世界很乱啊，这个原因呢、就是男女啊没有各司其职啊，造成了、整个社会的混乱。所以我们要回归到呢啊，这个国家社会家庭的安定幸福，还是要照传统啊，男主外女主内。好，这一条我们就学习到这里，祝大家福慧增长，法喜充满，阿弥陀佛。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，欢迎订阅频道，开启小铃铛，也可以扫上方的 QR Code， 就能收到最新影片通知哦。